40年代的老上海，吴莺莺一首《明月千里寄相思》一经发行就红极一时。40多年之后，徐小凤翻唱了这首歌曲，并将它收录在了自己的专辑《别亦难》中。歌词里写道：“人隔千里无音讯，却待遥问终无凭。请明月带传信，寄我片纸儿为离情。”也是这一首《明月千里寄相思》贯穿了2007年大热的泰国电影《爱在暹罗》，离情两个字更是深深地印在了电影中每一位人物的命运里。15年前，很多人被这部电影启蒙，在童和缪的爱情陪伴下，跌跌撞撞地走过了自己的懵懂青春。不知不觉15年过去了，相信很多人都经历了许多别离，说了一遍又一遍的再见。这把年纪再看《爱在暹罗》，除了感叹年轻真好之外，对电影中一次又一次的别离也多了一份理解。今天我们就和大家一起回顾《爱在暹罗》中两位主人公的纯真爱情，也看看电影里的人物都是怎样面对无可奈何的离情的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收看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，解锁更多的电影深度解析哦。2012年，央视六公主的世界电影之旅是这样介绍《爱在暹罗》的剧情的。影片讲述了两个从小一起长大的男孩之间的深刻情谊，重逢之后的童和缪之间产生了超乎兄弟般的情谊，让周围的朋友和家人感到不安。两个男孩开始重新审视友谊和亲情之间的关系。爱在暹罗一共有三个剪辑版本，完整版长达186分钟。从这个篇幅也能看出，编导的野心绝对不只讲述两个男孩之间的情谊，而是想要编织出跨越三代人的爱情、友情和亲情。故事从缪和童的童年讲起。缪的父亲在外工作，把缪留在家里陪阿妈生活。阿妈之所以不愿意离开家，是因为缪的阿公去世之后，她想着如果有一天阿公回到家里，家里面没有人，她会感到寂寞，所以阿妈要留在这里。缪一开始不理解阿妈留在家里的原因，但当阿妈谈起阿公曾经为她弹奏的乐曲时，缪在音乐中渐渐领悟到了阿妈和阿公之间深厚的感情，也心甘情愿地留下来陪阿妈。童是缪的邻居，和父母姐姐一家四口生活在一起。童和缪从小就是很好的朋友，虽然童和姐姐会恶作剧惹得缪不开心，但当柔弱的缪在学校受到其他同学欺负时，童也会毫不犹豫地挺身而出保护缪。一次童一家人去清迈旅游，童给缪带回来一个木偶作为礼物，他特地把木偶的不同部分拆开藏在城市的各个角落，做成寻宝游戏让缪来找。这是童的父亲经常和家人玩的游戏，可见这个时候童已经没有把缪当外人了。可惜的是，缪找到了木偶的其他部分，唯独藏着木偶鼻子的大树被伐木工人拖走了，缪因此没能拿到鼻子，这也成为了两个小伙伴之间的第一个遗憾。这之后不幸的事情就发生了，童的姐姐红在清迈旅游时没跟着父母一起回来，而是和朋友继续又去了森林露营，在森林里迷路失踪，下落不明。在这样的打击下，童的父母决定搬去别处，离开这个伤心之地，两个原本形影不离的男孩也因此不得不分开。多年之后，童和缪都长成了大小伙，热爱音乐的缪和同学组建了一支名叫八月的乐队，而在另一所学校念书的童和当时的很多年轻人一样，很喜欢八月乐队的歌。一天，童来到报刊亭，想要买一张八月乐队的最新专辑，也是在这里童和缪重逢了。重逢之后，童和缪渐渐了解了各自这些年的经历。童搬走后不久，缪的阿妈去世了，从那之后缪就独自一人在家里生活。或许他是为了延续阿妈的心愿在这里等阿公，或许也是为了在这里等童回来。在这种独自一人的生活中，他也越来越感到寂寞，尤其这几年长大之后，这种寂寞也越来越深。童的父亲在女儿红失踪之后终日酗酒，家里的一切重担都落在了童的母亲身上。巧的是，缪的乐队经理君长得和童的姐姐红一模一样，而且他的家乡还恰好是红当年失踪的清迈。可是童坚信这不是他的姐姐，这不过是长相相似而已。但为了缓解爸爸日益严重的酗酒问题，童和妈妈在缪的引荐下决定请君来扮演红。爸爸在君的陪伴下也慢慢好转起来。童和缪的互相陪伴和帮助让他们再一次变得和小时候一样亲密无间。原本怎么都写不出情歌的缪也忽然有了灵感，源源不断地写出了一首又一首唱给童听的情歌。正当两人关系走得越来越近越来越近的时候，这份关系被童的母亲知道了。
已经承担了太多生活重担的他，不想看见自己的儿子走上不正常的道路。他特地和缪谈话，希望缪和童保持距离。妈妈的这个举动使得童在一段时间里都不能原谅妈妈，也让童对自己的性取向产生了更大的自我怀疑。一番挣扎之后，他还是理解了妈妈的难处，决定终结和缪的关系。在圣诞夜，他听见缪在舞台上唱给他听的歌曲之后，告诉缪：“เราคงคบกับมิวเป็นแฟนไม่ได้อะแต่ก็ไม่ได้แปลว่าเราไม่ได้รักมิวนะ。”暗恋着缪的邻居女孩莹见证了童和缪这段关系的始终。她本来苦苦按着恋爱秘籍行事，渴望用这种方式赢得缪的心。在她发现缪对童的感情之后，她心灰意冷。可也是在莹的卧室里，缪第一次听见了阿妈所弹奏的那首《明月千里寄相思》的原曲，明白了藏在歌词里的“有爱就有希望”的深意。也是在莹的帮助下，童才能获得当年遗失的那只木偶鼻子，在和缪说再见时，将这个鼻子送回给他，弥补那一份遗憾。影片最后，缪把这只鼻子和小时候的木偶合在一起，大小却并不合适了。过去的遗憾终究不能弥补，但缪在童的爱意里流下了眼泪。爱意似乎是导演对于离情给出的最终答案。从电影的一开始，面对和爱人的生离死别，缪的阿妈选择留在他和爱人曾经一起生活过的地方。虽然再也见不到爱人，但他仍旧可以温柔地演奏爱人曾经弹给自己听的曲子。他不仅用这份爱意抵御着生死之别，也将这种爱意埋藏在了缪的心里。面对女儿意外的不辞而别，童的父母一开始选择了离开他们生活过的地方，做出了和阿妈完全相反的决定。童的父亲在酒精中沉沦，拒绝接受女儿离去的事实，但最后他也在感受到妻子、儿子和一位陌生人对他的爱意后，决定再一次振作起来。治愈了童的家庭的君也经历过意外的不辞而别，为了有一个更精彩的人生，他曾经不顾父母的反对，硬要从清迈来到大城市曼谷读书。倔强的他来到曼谷之后，和父母再没有来往。他总想着自己一定要出人头地了，才能再和父母联系。可等他存下了一笔钱，回到家里，父母却都因为意外双双去世了。在电影中，作为一个外人，君到最后也没能感受到别人对他的爱意。但他作为一个旁观者，看见了童和他家人之间对彼此的关心，所以他才会在离开前对童说：“ครอบครัวต้องอ่ะเจ๋งที่สุดเลยนะ。”而他自己选择启程去更远的地方，也许在那儿就能够找到属于他自己的爱，治愈他内心和父母不辞而别的创伤。故事中，同样作为旁观者被爱意感动的人物，还有暗恋着缪的莹。对于莹来说，她所面对的离情是她幻想中缪的远去。每一个有过暗恋经历的人，或许都会经历暗恋对象人设崩塌的过程。莹在知道缪喜欢童之后，撕下了卧室里贴满的缪的照片。她用一种愤怒的方式和自己想象中的缪告别，但因为出于对于缪真正的关心与爱意，她冷静下来之后，仍旧接受了新的缪，也接受了缪所爱着的童，更被童和缪之间的爱意所治愈。莹失去了爱情的可能，却收获了两份真挚的友谊。在故事的发展中，亲情、友情和爱情不断的相互转换交融。比如童和缪，他们小时候是朋友，也像家人，长大之后又发展成为了恋人，这些情感之间的界限变得模糊起来，形成一种具有温度的爱。而在这种爱的包裹中，人们才能找到力量来抵御世事无常下一次又一次的别离。电影中所有的离别都有着他们的无可奈何之处，童和缪的分别也是如此。从进步的观点来看，童似乎不应该在最后选择离开缪，因为在童和母亲的几番交流之后，母亲也渐渐认识到了童的无可奈何，于心不忍，慢慢打开了心扉，告诉儿子他可以自己做选择。而童最后选择离开缪，甚至会在反童者眼里被看作是一种自我修正的结果。但从情感的视角来看，童心里明白母亲是又一次隐忍了自己的不愿，将选择权留给了家人。童在经历了姐姐的失踪、父亲的酗酒之后，亲眼目睹了母亲所独自承受的一切，他不忍再在母亲心上添上这一份重量，所以这一次长大了的他选择替母亲承担。童和他的家人都是虔诚的天主教徒，小时候每当童恐惧的时候，他都会通过祈祷来获得内心的平静。电影的后半部分，童和缪的爱情受阻之后，他也更明显地戴上了十字架的项链。宗教是他们生活里不可割离的一部分，童对于存在着反同氛围的天主教也有着很深的情感连结，所以当落到个体的时候，这里面没有理念上的对错，只有在情感上两难的选择。
而我想，对于缪来说，他也会更愿意看见一个对家人心怀爱意的童，而不愿看到童为自己伤害家人。毕竟，他也深深爱着自己的家人，爱着他的阿妈。电影的第一分钟，小时候的缪完全不能理解阿妈想要留在家里的选择，他甚至幼稚地说阿妈自私。他那时还小，还不理解人生有种种限制，人和人有时不得不分离。直到电影的最后一分钟，缪长大了，接受了人生的限制，也接受了即便有时人们不能在一起，但人之间仍旧可以保有爱意，而有爱就有希望。电影三小时看下来，其实更像是一部长长的电视剧，导演并没有要在视听语言的讲述方式上做任何的创新或者突破，只是简简单单的想要把这个故事讲好。尤其在很多戏剧冲突极为强烈的段落里，他都选择了一种安静的节奏，观察式的远景来呈现，这样一种安静和内敛是创作者对人物命运表现出来的最大尊重。而电影的故事编排其实又不乏夸张戏剧化的情节，比如失踪、撞脸、重逢、父母双亡，他们都有一种肥皂剧感，离真实有一定的距离。但电影中的成熟演员们，比如说童的父亲、母亲以及缪的阿妈，都以一种坚定的信念感和细腻的处理方式，将这些瞬间真实地演绎了出来，这些瞬间又变得非常有力量。电影里的年轻演员们虽然没有太多经验，但也都自然纯真地将自己的本色呈现在了影片之中，丝毫没有造作油腻的痕迹，都十分贴合他们所扮演的人物，选角非常精准。精准的选角加上纯真的信念感，是任何成功的小清新作品的基石，也是为什么爱在暹罗能够打动他的观众的原因。15年的时间，白的会变黑，瘦的会变胖，但最难以阻挡的变化是年轻的会变成熟，简单的会变复杂。如果15年之后我们经历过更多的世事无常，体会过更多离经的苦楚，我们还愿意相信纯真，相信爱的力量，那我们也许就还有希望。你还相信爱吗？可以把你的想法发在弹幕里和大家分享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不要忘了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让更多人发现我们哦。新尼马拉松，我们下期见。